点点关注。嗯。滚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慌张张，匆匆忙忙，为何生活总是这样？难道说我的理想？老爷，你喝啥呢？给我喝点呗。啥？你管我叫老爷？我怎么听着那么老呢？你给我叫年轻点，叫好听了，我给你喝一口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